温泉。七星山，你哪会登记啊？本来就要登记啊。好嘛，你到无啊？我忘记啊，无跟通知啊，无用啊。是啊，你老朱啊。禁止。我才倒霉，我跟他同一间呢。我们一早就被他吵得要死。好像是。你好像有去大屯山哈？有吗？现在跟西藏山了。从这边到丰年窟大概一个，还是要负责。这个希望你们，我们速度我们会控制哦，不要走在我们前面哈、哦，慢慢走，而且这个路线很短，太慢怎么办？不要走太快，走太快三分钟而已，你还跟走太慢了、哦，我在后面呢。哎呀，你不用，等一下我跟宋先生，不用怕后面的，前面全部都是没关系，后往上坡，但是坡很急的哈。那如果说万一你前面后面没有人，你就看那个。西边吼有那个石头，它有石头叠起来，那个路上你就往那个石头那走，沿路上都有，就结石为记吼，都没有那个树架。泡茶，谢谢。那个是录影的。毛巾在你肩上。气垫，然后很厚。在哪里有？看一下。哎，他就喜欢你啊！你看，哇，你。
那不要怎么办？一个，嗯，行了。行啊，有一个，来啊，说那个头昏呐，头昏，这正好在考虑。 对啊，这样，把豆都剃了去。哎呀，个人都要少。哎，那吃吃的。先去冰冰屋以后，回去再吃。冰菇消肿之后，再。啊，不，拢无在哈。对，就。啊，无在，松子子。松子子有。哦，我再加。先加点松子子，先吃一下，吃点一下松子。松子子比较补。对啊，松子子先加点，冰菇一定要加。哇，那拢拢存。 那你还买啥子？我叫我哥去澳洲买，他好像买6000。
那差异性是，你知道这些东西的价值是300块。牛奶。露营哦，哎呀，哥是有露营的啦。因为我前面有跟他买过，没有，没你讲。那你把人家爸亏，那万一坏掉，那老板又回答怎么样？那坏掉你就丢掉好了。我跟你讲，我已经快三年了。怎么样呢？那他就是，他还有个价格优势，就是说我就讲，他的这件上衣，像几乎很多的运动厂牌，这件上衣就像那个什么很多现在，其实那个什么，对呀、啊，就因为他们都是没有走向，但是像这个摸彩。高蛮子露营的，对呀，那暗暗奇怪，很暗哈。对啊，你那个长到了哈、啊。没有，后来没有泡，时间来不及了啦。就是我们那边比较舒服，没有水呀、啊，不知道。还好啦，那边也还好。哎。这边可以啊，还蛮好感恩。嗯、来，挥挥手。哎。套马索。我年轻的时候，家里那个书都是。我的手不小心放下了。那手伸出来，嗨。